来，我们试一把项羽。然后我们带的龙科是控场龙科。我刚刚的留言被母汤夹住了，怎么夹你的留言？什么意思？母汤不要乱夹别人。怎么听起来有点开车的感觉？849颗有计划怎么花吗？听说快要合作啦，所以有新的合作就不用担心石头怎么花了吧？就是把它抽新的合作的复制人吧，因为玛雅复制人我已经有了。OK， 好，现在可以消信主了。认真去打就会发现这一次的这个轮回其实难度是不高的。我觉得他这次做的这个关卡有点保守啊，他应该可以再更难的，比如说王冠的伤害再往上提升。因为你看嘛，那个上一周出的那个轮回就已经百亿王冠了，所以你这个王冠轮回王冠才做个50啊，不，才做个13-19亿，就有点太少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他可以把关卡做得更过分的，但他没有。所以这个轮回其实没有到真的这么难。我要来排一下版面了。啊，算了算了，这样好了。其实可以开项羽。没有，这个不用，开这样就好了。好，完美。再开一个皮卡。慢慢的把它版面拍好来，反正我们不急，这没有回合限制。好，那边就8 combo 了吧？对，看起来是这样。好，这样就带走了。那如果你比较不会这种 U 转的话，你可以开项羽排珠，还是有办法过的。但要注意8 combo 就比较难排，因为一消你可能要把那个版面全部集在同一个地方。其实我想这边想开项羽一消，看一下啊。看到一排云，我才想起来，无视电击啊！靠腰，忘记了。没事啦，我们很好。看到阿红靠起来晕，哇塞，刚才真的尴尬耶，那个操作。你是在害怕还是你是忘记了，还是害怕想起来？我是一直都在晕。你看我这边钻石就用上了耶，直接挡一波。当然，如果你没有钻石的话，也可以开龙科控场还是可以的。只是这边又卡我新珠了，实在是让人家很不爽。
天降新珠就原谅你，好，不可原谅。哎、欸，这数量应该五颗就，算了，我直接转好了。这应该剩五颗就可以解决了，感觉上是这样没错。应该是吧，下去，开心，不要问我云哪里来，是这样唱吗？四康要手消全光，好，这样就有了。哎，没光之外了，是不是在哭啊？难受，没有光之最难受了。不然我们现在统计一下好了，现在对你们比较想要看潘多拉还是清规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这五 combo 对。清规的加一，潘多拉加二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破亿的伤害，好低哦！哇，这边不行，这样好。好像势均力敌耶。我决定先试潘多拉，约。他是Mage， 这边要点什么好呢？火珠好了，先是妹子，好像感觉蛮合理的，对不对？符合逻辑。好，他应该死了。因为清规有腹肌，所以我们先是潘朵拉，合理嘛，对不对？我和你们觉得合理的加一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是蛮合理的，没毛病，没毛病。哎，没强化职位怎么办？我觉得可以手损制造。他反击三万多的伤害而已，所以这边我们直接制造这个强化珠出来，他等下就出事了。哎，对嘛，大家都你看，我就知道我的观众就是大家都是从同一个船上的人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个特别回到家的感觉，都自己人，想法一样也是蛮正常。这边要火珠，最好是给我一点点火珠，求你了。可是好像也没差哎、欸，因为我们可以靠撸光珠来回血，所以这边过应该只是时间问题。你看这边恶意卡我火珠，但又如何？我们直接撸好撸满。小孩子明天才上课。有没有小孩子的聊天室打嘉玲？哦，可以打他了，开这个。他血量多少？一亿而已，是不是？那我觉得就可以直接带走了。我们只要把这个转到。好多小孩子哦。是不是其中有几个是假的？选哥在那边加个毛啊！哇，大家童心未泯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劝你各位啊，还是不要嘴小孩子，因为我们好像蛮多小朋友的，他们生气起来也是蛮恐怖的。好，大家不要惹小朋友。
会被围殴在我的直播室里面。他们是一个 很大的族群。哦，消除了。我3岁，对嘛，蛮多小朋友的。加一明天重补修，哇，辛苦你了。小孩子错了吗？小孩子很棒，活力满满。就像我们老人，我们是老人。开钻石等一下。其实是可以一扛起技能的，但是空转比较爽，空转比较羞辱敌人。是玛雅，看到玛雅就是想要羞辱他一波，有没有啊？就想要稳定的过。那出怒王最低3年，最高死刑。第十关，我们皮卡好像一直活着哎，好猛啊！皮卡真的是万年不败。今天不要手消按就没事了。啊，真的没办法，黑白猪没有办法的人，你就唱高尔宣的歌吧。我没有办法啊，不，我是说，那就可以开项羽啊，点按竹一样是可以过。我要绿个版面。哦，有了，水火木关都有了，只剩通关了。这边其实只要记得会叠住就好了，难度是没有很高。玛雅是万年不败，对，万年不败是一个一个族群吗？我差点以为抖内就唱高尔宣的歌。我看起来是像这么轻松、那么好讲话的人吗？是，我来唱歌啊，没有，不要唱歌啊，唱歌会退定哎。没有办法，我之前唱过啊，然后就被退定了，难过。有玩 GTA 吗？没有，玩 GTA 的时候是我小时候的事了，大概3代还是更早以前的代，还是1代，就是初始的那种 GTA。比较近期的，就是没有玩过。唱歌先不要。阿嘉你怎么那么怕啊？阿嘉感觉很怕哎、欸。有去过好乐迪吗？谁没去过好乐迪？那你就不配生而为人啊。没有，我开玩笑的。有啊，怎么没去过？当然有去过啊。我很好奇到底是谁没去过。今天没有40000仙宫盾，这关卡是没有啦。我根本没有听过好乐迪，还打错字。好乐迪，你是国外的人吗？好乐迪是那个，好乐迪应该不是什么像麦当劳这种国际的吧？那可能有些人没听过是正常。退定减一，别哥哥，早上没有骷髅哎，所以我们可以打好几次吗？台湾人没有听过好乐迪。哇塞，为什么啊？好乐迪不有名吗？好乐迪蛮有名的吧？退地加3。
这真的打不过的话要开龙科欸，哇完了，这天将很有事，应该说这卡光珠很有事。我要开龙科了，好。哎呀，他还是没骷髅头啊，我干嘛开龙科？哎，他好像他有越攻越强吗？好像也没有。哇，我冲动了，各位，小阿红冲动了。我是说我的手指头，对，小拇指冲动了，不小心手滑按到龙科了。对嘛，他没有越攻越强哎，所以慢慢磨就可以了。算了，反正都会过。然后这里开这个，我是想开钻石啦。反正钻石好用，然后就手转，感觉这样会过，嘿嘿转，有了，小阿红请冷静，对，不要冲动，乱开技能，打你哦，小阿红。小阿红该冷却 CD 咯。不过这边开龙克也没什么毛病啊，反正王冠只会开到一次吧。那这边两个项也可以开，建议全部开掉，因为王冠的话，王冠会把技能重置，你那边开掉不开白不开。然后这边没有净消案的限制，所以随便点个珠子都行。要不要一起玩踩地雷？为什么突然要玩踩地雷？最近是有出什么新版的踩地雷是不是？现场打小阿红，家暴。小阿红看到吗？哎，对，刚刚有看到，哎，所以他刚刚冲动了。嗯，所以蛮合理吧？合理加一，符合逻辑，这我给过。那这里的话，我想开个爆发，这个点个火珠好了，随便点，然后再开变身。好，我很不懂为什么这边会回血，我刚刚没有扣血吧？真的有扣血吗？合理，合理加一，蛮合理的。今晚的我感觉蛮逻辑的，各位有没有觉得？台湾人吗？对对对，在台湾。哦 ，smile， 小阿红舒服的很。这边就是洗技能，一扛洗就好了，有光珠直接洗到明年过年。我摆个暗珠在底下了，他等下就会变成小阿红，哎，不，什么意思？他等下就会变成强化珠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消强化盾。对，我们先做好准备。其实我们洗技能也是要顾及等下结伴的。你后面的东西，后面什么东西？我这边 OBS 有视讯镜头啊，可以看到后面。我后面只有那个十万订阅的奖牌。把小阿红当棍子玩，你们平常都怎么玩棍子的？可以教我吗？你看小阿红很精神，攻杀攻杀。这样说这没问题吗？不会被ban台吗？
我觉得差不多了，再洗两回合他就可以把他给解决掉了。想养鹦鹉吗？怎么突然这么问？我觉得可以了，伤害应该够，来吧。其实是可以开项羽的，因为他这边敌方技能是转珠无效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要撸一下。哇哇，我没有撸成功吗？没事没事，好险最后撸，要不然要出事。没关系，刚刚没有消到，我的错。但接下来我不会再放血了哟。白痴没光珠欸，好，这样可以。记得一定得先撸，你先撸好了，那再敲珠会比较完美一点，不然就感觉会出事。等一下没火珠啊，是不是在哭？哦，有天降，我已经算到天降了。这样才大一半血量啊，太辛苦了吧这一堆。欸，火猪是不是讨厌我啊？完全没有火猪欸。哦，有了，刚抱怨完就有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手转，一样是撸。OK， 他要去了吧？赛爆啊，什么赛？那我算好了，因为你知道吗？其实我是那叫什么？那个漫威那个时间旅人，忘记他名字了。你们懂我想表达什么，对不对？应该吧。要点什么呢？点木珠好了。阿塞，阿塞是谁？好，大家可以过。对，奇异博士，你们有看吗？对不对？其实我是奇异博士啊，一直没有跟各位讲。我已经算到那个结果了，我看到未来了，各位。奇异阿猴，20亿，这也不是问题。再开这个，点个火珠好了，随便点一点。其实我觉得不用开永坑，因为有点浪费时间。反正他没有骷髅头。但你们知道吗？我像是那种会作死的人吗？应该不是吧？我还是很诚实的点下去。我看到了，我刚才不点下去，感觉会更新。我看到了各位，所以我还是手不听使唤的点下去了。嘴巴说不要，事情都是挺诚实的。我本科分数好烂哦。啊，对啊，刚才是小阿红作祟啦，我原本不想点的。有没有想秀一把的？小阿红坏坏坏坏，画皮色演技。现在天元炼技除了吃鸟，还有什么其他方式？那个好像没了，好像要吃鸟，要那个炼技能小怪好像绝版了，是不是？